你又在那块看外面的大黑猫呢吧？爸爸，瑞拉早恋了。哪儿呢？没有啊。大黑猫给赶走了。那大黑猫天天在阳台底下叫瑞拉。你看，你把大黑猫赶走了，你看瑞拉，委屈，多委屈，多难受，多痛苦。那大黑猫啊，是猫间的大王，是猫间的英雄，英雄爱美女，只能说明我们瑞拉青春、健康、漂亮。大黑猫在千里迢迢的来找他。大黑猫长得又凶又丑，一点都配不上咱们小瑞拉。那你可不懂了，美女爱丑男，你不能以貌取人。这两天啊，你们俩听我的，把我给瑞拉订的那些罐头，你拿出一罐到两罐，打开，晚上搁在楼下咱们家阳台上来。这个大黑猫如果来，就让它吃，啊，但凡熟了以后，你们俩给它带着它去，把它扇了。